外来种，外来甚至是入侵种，造成我们环境的变化影响很大。各位先看一下，这个是象草，这个在野外大家经常可以看到的，这是象草，这是李氏河。来，李氏河，李氏河，注意看它这个草哈、哦、是直直的，巴拉草是横的。啊、哦，等一下，李氏河这里。等一下，请问我。那这个是大花旋纹草啊，传过去大家看一下，认识一下啊。这是大花旋纹草。那这个是？这都常见的，非常容易见到。巴拉草。是巴。巴拉草这个前株都有毛哈、啊。这个是蓝美蓬奇菊啊。这个。哦好，这个比较漂亮。这是蓝美蓬奇菊，就在我们脚边哦，看起来很漂亮一些小花。嗯，蓝美蓬奇菊是街道花哈。啊也是外来种的侵入种。多久啊？这个不是侵入种。先介绍侵入种。啊，南美盆菊菊，那台湾也有台湾的盆菊菊。台湾有双花盆菊菊，就是一个长出来是两朵花的，那是双花盆菊菊。那个前两天我们去那个野柳有看到，哦，现在已经很少了，要看到它机会不大。那大部分的地面上全部都是这南美盆菊菊，这是引进的外来种。那还有一种叫做。哎，盆菊菊，那要分它的办法就是分辨是外来种、外来入侵种的话，比较简单办法。这个它的叶子哦，